还没起床，他今天有点不舒服。这也打呼噜了吗？等一会儿哈，我看他犯什么毛病。快点啊！快点啊！我不想赢你了。你就关了，睡吧。天哪，你们挑毛病啊！唉，小疯子，没事，无所谓。哎呦，那样可帅了。 안녕하세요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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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돈돈입니다. I am 胖头与 fish. 哼哼哼哼。看这个褶子没啊？看你双下巴，你看这双下。 안녕하세요.呀，行，你还挺聪明，你知道这样遮一遮。就是我们这样穿衣服叫艺术，不是因为想用它来遮我们脖子上的皱纹，也不是想让它来遮我们脖子上的肉，你不懂，你不懂。你说脖子上为什么会有皱纹呢？是不是因为肉多挤的？你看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我刚睡醒的时候就是这样，都是整个人都是肿。起来吧，小可爱。这怎么就要被端播了呢？是我刚睡醒，这个肿脸把你吓到了吗？因为这特别好看，就比那顺溜的要好看，是吧？我睡觉之前我都想好了。哎，你俩上那边去，你夸他，他夸你，你去那边，别影响我。你俩去那边，你知道吗？你俩在那边夸。你知道吗，妈妈？我睡觉的时候我都想好了，我要把我的头发怎么睡，我都计划好了。我当时在做梦的时候就想着，我睡觉一定要把自己的头发拱成那种，就是又像吹过的，又像抓过的那种。一般猪才用“拱”这个字。星陷入了沉思，他竟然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回怼我。那你天天往我身上拱，那是啥？蹭猪肉。你要气死我！独自买醉吧。我每次拿起这个瓶来喝这个水的时候，都有一种在喝PQ 的感觉，是不是很解压？有时候不一定非得去，特别是你带着我回学校，就从学校从 school 回来的时候，望着窗外拿起人生啊，人生。然后你打开摇下玻璃，慢慢的摇下玻璃的窗边，脑袋倚在窗口，拿起酒，拿起水，拿起水杯，然后听着车里放的后来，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。然后看身边的那个胖司机。Hello， 丁玉，Hello， 听人送你五彩斑斓的大马了。飞马带翅谢谢膀听人送我的五彩斑斓带翅膀的大飞粉红马。大飞粉。你不要扯开话题，你刚刚说给你开车那个胖司机，
谢谢大家，今天来到体多见。有些人旺夫是天生的，你不要觉得他现在有一点幼幼的，你懂吗？幼的，你懂什么叫是满满的福气吗 ？I don't know。 ？I don't know。你知不知道你现在这样说我，一会儿你就可能就会掉2根头发。男人有2种脱发，一种是今天去剪头发，那个人给我打薄头发，你知道打的啊，我头发太厚了，打薄打的已经就那啥了，就他分3道杠给我打。我跟你说了吧，妈，他头发多，我薅一薅对他头发好，你都不相信，还老说我薅他头发。他头发太厚了，那理发师都说他头发太厚了，所以容易起头皮屑，就要在家多薅一薅，对他头发有特别多的。人那打层那叫薅啊。一样的，你家星儿的那个手就跟那个就是剪刀，对，跟那打毛器太吓人了，差不多。我给你拿猕猴桃去吧，你吃不？不要。不带。你说谁赖赖唧唧的？你说咱妈。你说什么赖咱妈？我想喝热水。我想喝热水。这给呢？那个就在他嘴巴子底下。在这儿。咱妈好像也不是你那边，她只是有点刺儿头。你得先去预约，然后先给你看了牙，然后过一段时间，然后再能给你做，做完以后你过一段时间还要再去那个就是复查，我去做过一次，就它的套路特别的繁琐，就是人家也不是说人就是那个特别正规。哥你真好。啥正规呀哈？人家你看咱家人的大夫一看行，哎。啊，然后给你拔了那个牙，你疼了几天？你忘了？哥，你为什么只吃我剩的东西，不吃妈剩的东西？因为我只吃狗剩。Hello KK， 你 Hello KK， 阿妞。怎么话这么多呢？我就滚了。谢谢你的雪人魔法球。你非得挑拨我们俩之间的关系？没有，我说的是实话。他，你看着他这样吧，其实他跟有洁癖的一样，他都不喜欢吃别人剩的东西，你就只吃我剩的东西，对吗？对，只吃狗剩。为什么浪漫的话在你嘴里就是这个味儿的呢？土直男。啊，谢谢你的圣诞蛋糕气球。行，我再去加点热水。你喝完了？喝完了。早上你想喝吗？不想买给你冲。不喝，我减肥。不带这样的，给我放到洗碗的槽子里。行。接满了，待会儿我直接去刷了。行，没事，行。我可是一家之主，我给人穿起小鞋来，多害怕。我告诉你，所有人家的一家之主都是自我为表率，干啥都起带头作用。哎，看到新闻了吗？网上针对起你来，你可害怕。大家看到没有？我是一家之主，针对起人。大家看到没有？那个老吓人了。都不用我去挑拨他们关系，打起来了。你想看热闹没门？打起来没门，到了关键时候还是我们娘俩打你。笑死了！笑死我了！哎，鸡爪是顺丰发的，因为食品嘛，这啥啊？因为食品嘛就要发快一点的妈，你快放在递。里面。什么？这个。不知道，忘了。没事。你最近跟星都有点健忘。哎呀，我们俩才是娘俩了，像的地方太多了。恭喜这位男嘉宾和女嘉宾牵手成功。你走吧。你知道我为啥跟你像吗，妈妈？啊，为啥？因为不像的话，怎么能拿得住我哥呢？对吧？你这话好像说的是。我要跟妈妈好好学。
你这话好好说的，咱妈已经拿住了我也。那是抓住了你命运的小揪揪。殊不知，只是我把你俩拿的比较好而已。哎啊，不行，腿麻。把腿放开。哎，痛！看这小胖手，多有福！看小胖手，你看这个小胖手多有福！小胖手好，你看不漏财。我看你，我看你这样弄过来，我看一眼。不是，你就别加一下，你就弄全，你弄全。哎妈呀！我就跟你说嘛。